第一件事情你要把你的 TA 要明确，你是要做高端的，没错，中端的或者是一般的嘛，没错。所以 TA 都没有弄清楚，就是没有焦点，没有焦点什么都做的话，等于都没做嘛。是的。所以经营脸书要把品牌形象做好，第一件事情是你的产品跟你的 TA 有没有连接？没错。所以先找出它的 TA 嘛。第二件事我们好像也提到过说，我们必须把我们的 message， 我们的相关的资讯要让他们知道，对不对？我请问一下，我们要给他们什么样的资讯是他们要的东西？你首先要想看看你的这产品可以解决客户什么问题，这是最关键的。你既然你知道你这产品要解决客户什么样的问题，那必然你做了如果你做产品之前没有做市场调查的话，你会知道客户有哪些问题、哪些状况。或许你这产品只能解决其中一种状况，但是你那时候假如有做市场调查，有出现这一种状况的那个客户，他绝对都是你的精准客户。所以你要透露给客户知道的一些 information， 就是你这产品是什么，可以解决什么问题，哪一群人适用，对，然后你要怎么联系我。因此，你刚刚说 TA 如果确定之后就很简单嘛。第一件事还是要把你的 TA 确定嘛。确定，这个是最关键的。确定之后，看看他们有什么问题还没解决。没错。然后你这个产品又可以解决他问题，所以你要发有关这方面的资讯或这些文章给我们看，对不对？对。这算不算发文的方法？在脸书上面发文的方法，提供价值。对，所谓像博士刚才讲发文，或者是我们这次录这支 video， 或者是像我平常可能录一些 radio、一些广播，这些我给我的目标族群听，或给我的潜在客户去听，或者 po 在网络上给一些客户看，或者打付费广告给一些客户看，都是在寻找精准的一些 target， 然后提供价值给他们。他会看这篇文章，会看这个影片。他一定都是比较精准，对，不然他不会特地来看。他今天如果不想减肥，他不会看想减肥，不会减肥操啊，对，减肥舞啊，那肯定不会看，对，那肯定不会看。搞不好会看那个辣妹在跳舞，那爽的，那不是我们要的。刚刚讲的8-2法则，那是少数族群，那不是我们要的，那不是我们要的精准。你80%的大部分可能都是那个族群，我们要锁定就是那个族群，这是最关键的。所以第一步你选择好了精准的 target 之后，你的目标族群之后，接下来第二步就是我是跟我刚刚讲到的，就是你要想办法怎么样，想办法提供价值。那先我们有什么产品啊？对，我的产品是不是可以解决这群我们的精准顾客他的那个问题？没错，这个就叫提供价值，就是你产品的 value 在哪边？ value 是什么？你的价值是什么？你可以解决哪一群客户什么问题？那你能解决这群客户这个问题之后，事情其实就简单了，因为你知道他们在哪了，你就可以解决他们的这个问题。剩下就是把你这样大概80%就快搞定了啊，是不是这样子？就是当然讲起来好像很简单，但是你在操作的时候，你可能还需要不断的去测试，什么？测试放的广告啊，放的文章啊的效益，多少人看，多少人点击。然后你可能像我们刚刚讲的，可能是免费的方式。那如果你付费的，你可能还要看说，你花了1000块广告费，然后多少人看，多少人点击，就是你要去看那些数据，然后去测试这些数据带给你的一些效益到底有多少。这个其实反而是比较关键，而且是为什么那么多人做行销、做网络行销都没有办法有效成功，或者是就是感觉他的绩效一直没办法做了广告还是没办法很明显的提升的最主要原因就是他没有测试，他跳过测试这个步骤，他就打了广告就发现效果不好，然后就删减广告预算，然后甚至觉得算了不要做了，所以他是业绩自然没办法提升，因为他不懂得如何运用广告、免费的广告跟付费的广告去找到这一群精准的目标族群，然后去测试比较好的转换率，就是多少人看、多少人点进来、多少人购买的转换率、成交率，所以你的效益一直不好，你也没办法想办法去解决，这个就是最多做网络营销的一些人或者是一些公司，他们比较就是错误的一些地方，跟之所以不会成功的一些原因。我发现有些人那个 po 的文章很离谱到有时候是假的是不是在 po 文的时候，它真实性是不是很关键？其实网络上很多文章就是大家传来传去、发来发去，然后分享来分享去，很多其实可能都不是那么真实的一些文章内容。
然后大家转发的过程当中也不会去求证，因为现在人看到什么按一个赞就分享2秒钟，你要去查那个资料真实性，你可能要花2小时，搞不好也查不到。大部分人都不会去求证，所以像你如果是做品牌，无论是你经营公司或个人品牌，其实这些文章啊，你最好就要去做一下筛选，要去 check 了。对，要去 check， 然后甚至是因为有一些假文章，假如是一般的那种就是文章就还好，但是有一些可能牵扯到什么，牵扯到一些人的一些除了隐私或一些人的可能一些品牌形象，甚至一些竞争对手的利害关系，那搞不好反而还会惹祸上身，可能转分享，人家会觉得别人没关系。他竞争对手或者是竞争公司，他就会想办法提高你，那就麻烦了。甚至是你在网络上，去宣称你的产品的功效疗效，那也完蛋，可能会被罚款。对，这个都是很重要的。你要把一些真实性的，并且有求证过的一些好的资料，真正有价值的资料，去提供给别人，提供给你的潜在客户、目标客户，这才是比较重要的，而不是说叫你提供资料，你就去网络上找一大堆的资料，然后也不管真实性，也不去筛选好的、坏的，或者是真的对消费者有没有价值，然后你就一昧的一直丢，一直丢，一直丢，你觉得好，别人不一定觉得好，那对你的品牌的形象大大的有很亏损啊。没错，没错，那在脸上要经营我们的品牌啊，我认为，发文的时候有故事跟没故事，好像影响挺大的。没错，故事性，其实这个也是网络行销这几年我在讲的一个很关键的，就叫做故事行销，就是你要懂得如何运用你的故事，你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故事背景，或者是产品的一些小的一些小故事，或者是甚至是跟这产品的发源地啊，什么相关的周边的一些应用的故事去做结合，然后引起你的客户、你的 customer、你的消费者的共鸣，他觉得哇，原来这个东西是这样子来的，原来这个咖啡豆这么不简单，哇，原来这个牛奶是现挤，然后当天早上空运来台湾的，哇，那种感觉就不一样。你卖比一般的产品同类型产品贵20%、30%、40%都还 OK 的，那 OK 的。对，因为他觉得这个不一样，就像台湾卖的很好的，像一些有故事包装的，可能像什么凤梨酥，凤梨酥，哇哈！大陆人来台湾买的那指名的几家，其实你看它都有故事包装。对，他都做故事包装，什么来自什么哪里，然后什么用新鲜原料啊，什么芒果哪里来，这写的好会写，你知道这个就叫什么行销文案。你在网络上，只要看得到文字的地方，无论你的 banner、你的文章，或者是你里面部落格发表的文章啊，或者是你看的书，其实甚至是书上面的封面标题，你的关键字跟你会不会引起消费者共鸣，这个行销文案非常非常重要。我很讨厌在脸上面几种东西我很讨厌。第一个就是搞直销的，就告诉你什么直销什么在家赚钱系统啊，然后什么我常常接到我方法很简单如果是我朋友已经2次，我就把它封掉。一个，所以我们在脸上跟直销传销的东西是大家忌讳的，没错，不宜在脸书上面去秀，因为真的对一般来讲形象就会很差别。他认为你直销传销的好像不太 OK， 对，是。他认为甚至有时候夸张认为你是诈欺集团。是啊，就是因为现在其实像最近今年其实也有不少那种就很奇怪的那种什么，就是传销集团或老鼠会，甚至在网络上号称什么，你只要加入他花多少钱买关键字，投资关键字，然后他可以帮你操盘，然后每月获利多少。你看这些公司好像这些人都被抓了。不被抓，这两天闹得很大的，有一个艺人赔了900万就买了关键字广告。没错没错。因此如果我们今天有机会做直销传销，我劝你不要在脸书上去抛。没错，不要去抛，会引起人家的反感。其中这个是有时候你自己经营的这个直销传销不一定是合法或精准正确，明白？没错，很多朋友这样子他被骗了。然后他就骗别人，他也不知道说这种是骗的啦，就在一个这样子一个骗一个下去，弄得很惨。像刚刚讲那某艺人那个吴小姐好吧，被骗900万就买了关键字广告了。对啊，真的因此在那个我们在脸上面要做品牌形象的时候，不要抛你是做直销传销的，也不要抛
怎么在家3个小时可以赚多少钱？有没有？有没有这种东西？我也很困难。怎么一直在抛那东西？我刚才讲，只要给我抛2次，我就把它封锁掉。所以在网上的时候，你告诉人家怎么在家赚钱，那也是不宜在抛的啊。除此之外，还有哪些东西文章是人家不喜欢的？可能大部分像还有就是可能18禁的，其实你看现在在网络上，像之前阵子不是什么黄立行的，黄立晨17那个他那个 app 就线上实况直播的那个 app 上面可能就有一些色情的一些影片或者一些相关的一些内容，然后就可能被 iOS 就会下架，然后他可能也有上一些官司，所以其实，在网络上现在虽然说资讯公开透明，然后你想播什么，大家都变成像自媒体一样，就自己就是媒体，你可以自己发言，然后你的朋友啊，别人都看得到，甚至他的朋友也看得到。但是你在 po 这些东西的时候，你要想到的是，你这个资讯会不会造成负面的影响，或者是对你公司、对你 business 有负面的影响？你想看今天假如一些记者他们都常常在网络上怎么样 search 一些人的内容，或者是看一些别人一些名人啊、一些艺人啊，他们 po 什么，每次他们就会放大去检视。虽然说你现在可能是一个素人，不是名人，可是如果你在网络上 po 一些很奇怪的资讯，被人家转分享，或者是怎么样，哇，你会发现这个效果是很恐怖，一夕之间可能全台湾几百万人都看得到。如果上了媒体，那就更不得了，会觉得对你的伤害很大，特别是对你的事业伤害也很大。所以你应该要专注的是怎么样？是 focus 在你自己的 business， 然后去筛选好的资料，筛选对别人有价值的资料，而不是你自己想提供的资料，这个才是最关键的。我最近在研究是怎么可以让我的品牌更好我其中非常关键的就是那个发文的策略跟方法。我刚跟你一聊，你对这方面琢磨特深吧，非常的清楚。我可不可以直接跟前面的这些观众跟你请求一下说我在发文的时候，有没有几个小窍门或者小 paper 可以告诉我们？譬如说吧，发文什么时候发比较好？OK， 其实发文有比较好的时段，因为这个其实它就一样有波动嘛，就跟你卖产品可能有高峰期啊，或者是就是离峰期那种时间是一样的。发文你想看大家都比较什么时候会比较容易上网去看 FB 的文章？譬如说我最近都没有开什么我的什么好车子都没开了，我现在都坐捷运了，你不相信我好多朋友都觉得压抑，他说你都没开车，你的车摆家，我说摆家里我说都坐捷运包括有时候我早上要去上课以前都开着车子很辛苦很累，虽然有点拉风好吧，然后发现现在有大众捷运非常好，所以我就搭捷运，所以我通常譬如说我在上课之前，你们可能在上班之前，我觉得是很多人都在捷运上面在滑手机对，所以我认为滑手机的时候，可能是他还没上班之前，或他还没有开始工作之前那段时间，也许在9点或者就7点8点在做节目的时候，我在做节目大概是8点前后嘛，所以在8点前后是不是好的时间？其实以现在我在网络上，特别在 Facebook 就出来一些好的一些广告的时间点，然后比较多人在上网的时间点，其实早上那个时段虽然说我是看到可能搭捷运很多人在滑手机，但是其实还是有很多人可能在睡觉。7点8点还不行，对，还太早了，那个还没有上来，那个还没有上来。所以要8点9点有。1到5的第一个高峰期是在中午的时候，中午12点到1点半这个时段，绝对是最大的高峰。那我吃饭的时候也滑手机，所以这坏习惯。不是你觉得12点到1点半吃饭这个时间是一个高峰期，什么时候要发文？那当然就在那个时间发文，大概在那个前面就要发了，大概在1个多钟点前就要发，11点到12点就要发了。我是有概念，没错，大部分人可能就想到，12点到1点半是高峰期，好，那我1点发，好，12点发，不行，那错了，这个时段是当你发文之后 ，FB 它是怎么样？它有它的演算法，它会慢慢的把你的文章 push 给你的好朋友，是，所以它是持续性的，慢慢的，不是你发出去一次，然后马上它现在没有同时嘛，对，所以不一定同时不一定会同时，不一定同时发到你的朋友那边去对，假如他同时发，哇，那你假如你有5000个朋友，你5000个朋友当中有500个同一个12点发文，那你500篇同时出现，你根本不用看，对，你根本不用看，对，所以它是有一套演算法的机制。
持续慢慢的去 po 给你身边的朋友去看你发的文章，所以你最好在高峰期前的1个小时去发文，是，对，所以像12点到1点半，你就11点就要发文，对，11点就发了，对，11点发，然后等它慢慢的去发酵它的效果扩张，然后有办法去把它你发的这些文章内容，它再 po 给别人看，分散到你的朋友的那个涂鸦墙上面，没错，这个才是最关键的，这个是很重要，就是你一定要抓准发文的时间跟它的高峰期，这是第1个高峰期，第2个高峰期我是觉得什么时候？那个要下班了嘛，晚餐吧，是不是？我刚才想一下，好像闲着没事的时候，大概就在吃饭之后。对，第2个高峰期其实是下午茶那个时候，4点左右也是第2个时段，对，差不多就是3点半到5点这个之间。3点半到5点，所以2点半其实也可以发文。2点半发文，提早1个钟头发。然后晚上的高峰期就是什么？就是晚上的从8点开始。是。8点到6点，这6点到8点这个时段，大家在吃饭，都吃饭，对，吃饭顶多我刚讲说对，我刚讲还不对哈，我刚讲不应该在晚餐时候是吃完饭之后，他心情已经放轻松了哈，他这时候就来看看资讯啊，看看资料，所以大概在下完班吃了饭之后的8点9点到家了嘛，没错，是不是？没错，所以8、9点的时候是另外高峰期，8点到9点这个时间，8点、9点、10点，是高峰期差不多，最多是到10点半，然后就开始下降。你看10点之后就开始，我们在看广告的时候，就是浏览人次就慢慢开始降。是，对。所以那你说8点到10点之间，7点之后现在就开始播了，对不对哈？所以发文的那个时间啊。对不对？对我们的品牌的影响还挺大的，对你的曝光有很大的影响，所以对你的品牌自然有很大影响。因为影响太大了。你的文章给100个人看到，跟给100万个人看到，它的效果是差多少？差非常非常多的。